诉衷情，宋·晏殊。东风杨柳欲青青，烟淡雨初晴。恼他香阁浓睡，缭乱有啼莺。梅叶细，舞腰轻，素妆成。一春芳意，三月和风，纤细人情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春风吹来，柳树发青芽，满眼春色，淡淡柳烟似有若无。一番春雨初霁之后，柳色显得倍加清新，翠意撩人。那闺中女子对着春色视而不见，艳艳无绪，暗暗思睡，听到莺声却生恼恨。眉毛弯弯如柳叶，腰肢婀娜如轻摇的柳枝，脸上仍是隔夜未整的残妆。柳芽茁长的春意迎拂柳条的春风，柳枝上的啼莺，柳树间的烟锁，无不牵系着闺中人的情思。